小段而已啊，一小段，对啊，我找到火灵车有错啦，哎呀，车有错啦，有没有找到这里而已啦，今天我们本来干嘛，所以还好啦，第三节去点啊，我已经吃了，你要到排云啊，你要到排云山庄啊，这样，所以它离玉山很近的，我们到一下。人我们也不放心他一个了，一个人我们不放心了。哎，我可不可以？幺高二八八，你要再拍，你先拍，你也再拍。
断吗？有断掉吗？根一根是因为那个森林之火。对。最后我要修几张啊？你多少米？啊？来来。你要拍吗？叫我刚刚站在那里。我帮他拍。小百月了。这么棒哦，有够美的。
拍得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，但是哦，你说眼底，可是相机就是拍不出那个。拍到不，他这个就可以。美到不像样。哇，九哥，你这个拍得好漂亮哦。美到不像样的。我会不会拍到？ 有没有看到？哦。